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生印刷小学堂。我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 Epson 彩色标签机。首先呢，我跟各位介绍一下它的优势。它基本上有四个特点：第一，它可以客制化全彩印刷；第二，它可以依我们的长度标签大小去做调整，但是它每一卷纸的宽度可以最宽到11公分，然后最短呢基本上可以到5公分。那我的长度呢基本上是100米。再来第三，它的优势是它可以连续生产，而且它印刷完成会自动裁断。再来它第四个，它最重要的优点就是我们可以印刷在我们的专用合成纸上，它是撕不破的。鞋盒在仓库的时候我们要找，但是里面的颜色呢我们必须打开来看。那现在我们可以直接把鞋盒的颜色印刷在我们的标签上面，贴在鞋盒上，我们只需要看标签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款鞋的型号跟颜色这样子。那为什么这还可以印刷在我们机油瓶身？因为机油常常打开就会漏油出来，那就需要它那个防水功能，才不会机油碰到我们的标签就容易撕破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我们会跟各位介绍说这台的使用方式。那我们现在为各位介绍这台机器的列印方式，基本上呢很简单，就是把我们图档调整好大小，然后直接发送到我们印表机做列印的动作。那我现在发送给印表机做列印。好，我发送过去了，那我们现在等它列印。有没有，它列印的速度是非常的快，如果我输出10张，它就是印10张，然后每一张都会自动裁切。好，这样印刷完成。